多谢 ，Thank you。柯文哲28号下午亲自盯场，社子岛居民陈情，对容积率不满意。岛都蛮爱讲啦。对了对，我知了。唯一的那后遐霸主也不用笑死的。是没有踏出第一步哦，永远就卡在那里。社子岛公投开放14000多名居民投票，但两天下来投票冷清，截至28号傍晚5点结束，只有5091人参与，投票率35.16%。6成以上是摒弃的运河，也甚至是指把不开发的选项，也比例不高。副市长林清龙率领市府团队召开记者会，宣布最后是由第二个方案生态社子岛获得3032票，以59.56%得票率脱颖而出。他在这个全台北市里面是开放空间最大的，高达2个大安森林公园。获选生态社子岛方案主要是规划大型中央清水公园，市府说生态稳定性最高，但至少得投入800亿元开发。社子岛近建46年，一片低矮平房中，虽然还没开发，但地产广告挂很大，传出早有投资客花100万元向居民买门牌。放眼开发后可分得40坪的安置国宅，预估获利5到10倍。比较贫穷的，然后他就钱先借他，借到一个程度就把它收来。如果现在的安置条例出来，我不知道是不是要兄弟之间就像长荣一样互相捶互相打。社子岛未来何去何从，利益问题错综复杂。柯师傅用 iVoting 借民意背书，想跨出46年来的第一步，但对居民来说，只希望别因为开发案无家可归。记者台北综合报道。